行啊，我过不去啊。40岁的北漂妹子辞职自驾全国，上期视频分享了旅行路上自己做饭才能节省大部分生活开支，但有些该花的钱真是想躲也躲不掉。今儿我又带着这花了不到3万块钱买的高龄老车进了修理厂。你踩刹车，它亮左转向；你打左转向，它固定不闪动。这是劳累半年了，开始跟我耍脾气了。老伙计，你可别罢工啊！我会百倍温柔以待。到底啥问题？我是想想，不只是想想的旅行正在进行。今天我要离开格尔木了，要向敦煌方向，差不多不到600公里吧。据说有300公里的无人区。然后咱们离开市区之前，先把油箱加满。可惜也没提前2天去加，这个油1升油涨了3毛钱。236，29.39。好的，记一下油耗。半箱油236，这一次加油加的少。哎呦，我这车总是右转灯、左转灯，有时候它就不闪了。来这边看一看。我看看啊，进来。这里有一个，进来吧。好的。右边这个就是吧，路沿。你说这儿啊？这有一个修理厂，莫哥进去问一问，行的话就掉个头。往左，往左往右啊？我刚才看到右边有一个。问题是他说的那个左是面对着大门的左呀，还是怎么着？这不敞亮？刚才还闪呢。啊？哦，哦，干嘛？好嘞，好嘞，好嘞。啊？这儿看不了是吗？得，这儿看不了。咱们再往前走不远，还有一家，去看看。比较近，挪个地儿。安全带是可以不上马路。那我从下边走是吗？上面过不去吧？啊？上边走啊？下边你右边还是上海的不是吗？我咋感觉前面那么窄，我好像过不去似的。不行啊，我过不去啊。过来来。汽车电路电瓶钥匙吗？不是，两边都一样，都不闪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！啥原因？对，现在不闪了，找一个这个东西换上就行了。这是什么东西啊？闪光器，闪光器专门控制转向灯闪月的。就是它坏了。对。
咱们这儿没有啊？咱们这没有，咱们这只有3爪的，这是4爪的。那我得去哪儿找它呀？西北城，从这儿往南，1-2公里吧。哦。那您先插上，从网上买一个吧，到时候到敦煌之后再换上。行。哪个？你记住是哪个吗？最上这个。最上边。上面这一个。哦，最上面那个。好的，谢谢小哥。嗯。谢谢师傅啊！没事，感谢。感谢。小哥真好，帮咱找出了问题。那个东西坏了，它是管闪烁的，然后我们就不在这儿处理了，直接敦煌吧，到地方再说，时而好时而坏嘛。